拿出魄力来，掠食小鸡。 去会会他吧，而信你，看来是赶上了，一点心意而已，不必在意，援助来得很及时，一切都庆幸了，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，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汉文，击溃他们。 宝剑们动起来了，剑随我心。万剑天来，哼，真不懂礼貌。能接我几招？剑如燕月。宝剑们动起来了，剑随我心。
应战，不可别怕呀。会是什么？能接我几招？剑如偃月。略施小计，是的，这一战不可避免。会是什么？能接我几招？剑随我心。你会为此付出代价。我可就要准备打针了，救了我也不会跟你什么。这一战略施小计，拿出魄力来。都是星辰的星星啊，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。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捍卫，击溃他们。是的，请出无比之力，剑如偃月，万剑天来。宝剑们动起来了，剑随我心，剑如偃月，你会为此付出代价，不请自来呢。请出无比之力，看来是感谢一点心意而已，不必再来。能接我几招？剑随我心，试探得到此为万剑天来。拿出魄力来，略施小计。不能打，都是星辰的选择。星星啊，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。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捍卫，击溃他们。是的，
这一战不可避免。倾尽无力之力，宝剑们动起来了，剑如偃月，万剑天来。剑随我心，准备斩将呢。你会为此付出代价，倾尽无力之力。宝剑们动起来了，剑如偃月。我可就要睡了。坏孩子呢？会是谁呢？这一片，剑随我心。掠食小技，拿出魄力来。注意敌我形势，发现你。听我指令，一切都是星星了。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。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和捍卫，击溃他们，不能让人。
准备打针了。不请自来呢？哎呀，你会为此付出代价，请尽全力之力。能接我几招，剪随我心。以存护之名，一切都清醒了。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。真不懂礼貌。哎呀，吃药了吗？吃了我也不会给你什么好处的。剑如偃月，试探就到此为止。万剑天来，听我指令，注意力集中，用此终结。形势不错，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武汉，击溃他们。看来是赶上一点心意而已，不必怎么。调息顺畅了。宝剑们动起来了，剑随我心。能接我几招？剑如偃月。是的。别气馁，以存护之名。一切都清醒了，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。这一战不可避。宝剑们动起来了，剑随我心。万剑天来。不请自来呢？会是谁呢？真不懂礼貌。哎呀，快点呢，一点心意而已，不必怎么。别放过任何破绽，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武汉，击溃他们。剑随我心，注意力集中，用此终结。看来是赶上一点心意而已，不必怎么。调息顺畅了，你会为此付出代价。请尽全力之力。宝剑们动起来了，剑如偃月。听我指令。注意力集中，被结束了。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武汉，击溃他们。一切都清醒了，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。试探就到此为止，万剑天来。宝剑们动起来了，能接我几招？剑如偃月，准备打针了。看来是赶上一点心意而已，不必怎么。调息顺畅了，不请自来呢？哎呀，别气馁，以存护之名。这一战不可避免。看来是赶上一点心意而已，不必怎么。援助来得很及时。会是谁呢？一切都是清醒了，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。宝剑们动起来了，试探就到此为止。万剑天来。你会为此付出代价。别再靠近，就此终结。我们早已踏入风暴，为了守护武汉，击溃他们。真不懂礼貌。准备打针了，
吃药了，了这一战不可避免，你会为此付出你的秘之力。能接我几招，剑随我心。不过一合之地，剑如艳月。快，你睡吧，这一战不可避免，请出你的秘之力。宝剑们动起来了，剑随我心。试探就到此为止。万剑天来。一场精妙的手术。